杀手假装车辆损坏，蹲守路边，目标车辆两父子还不知大祸临头。下一秒，杀手突然起身，车辆重重砸在石头堆中。不过还好两人只是轻伤，但是身后追击马上就到。父亲把一份重要资料交给儿子，这是比他生命还重要的东西。随后他让儿子赶快离开，躲在大树后面不要出声。此时2名杀手赶来，父亲为了给儿子争取时间，再次发动汽车吸引注意。两人发现目标还有动静，小男孩眼睁睁地看着这一切，但他只能牙齿咬碎，却不敢发出一点动静。两杀手正要下去确认任务是否完成，突然一辆车向他们驶来。这好心的过路人发现发生事故，本想帮忙，没想到迎接他的只有1颗子弹，担心会有更多目击者到来。两人步步地检查目标车辆，收拾装备后快速离开现场。他们刚离开不久，1名巡逻的警员就来到了这里。出于职业本能，他下车查看，车中无辜躺枪的路人，山谷中掉落的汽车，都让这个菜鸟警员脊背发凉。不久后，杀手就从收音机中听到关于现场的报道。突然，他们发现报道中并未提及那个男孩。两人意识到有活口逃离，他们的任务失败。此时的男孩来到树林深处，在这里他遇到了护林员汉娜。男孩如同受伤的小鹿，现在他谁也不愿相信，直到汉娜告诉他高塔有卫星电话，可以打给任何人，男孩才小心翼翼地跟汉娜前往高塔。另一边，杀手兄弟在树林中苦寻小男孩无果，这人竟然想出一个奇葩的办法。拿出燃烧棒丢进树林中，干燥的草坪瞬间燃起大火。为了逼迫男孩现身，他竟然要烧掉整片森林。随后两人来到男孩家中，希望能找出他可能会去的地方。突然一张照片吸引了两人的注意，一个野外训练基地就在那片森林旁边。两人扮作特勤人员，很快找到了这里。开门的是一个孕妇，看来她要危险了。2名杀手闯进别人家中，一把把身怀6甲的女人掀翻在地。他们要得知一个男孩的下落，因为男孩手中掌握着他们犯罪的证据。女人根本不知道他们在说什么。杀手可不会因为她是孕妇就心慈手软，一人拿出烧红的烙铁就伸向女人的眼睛，炽热的气息瞬间传来。女人急中生智，撒谎称男孩和她的丈夫在一起，可以打电话通知他带着男孩回来。电话接通，女人强装镇定，说着一些莫名其妙的话。杀手也不傻，一下就听出他在用暗语求救，随即一巴掌把女人放倒在地。混乱中，女人摸到一瓶防狼喷雾，然后对准了身后的火堆。You're pointing it the wrong way. No, I'm not. 突如其来的变故，两人没时间反应。女人趁机跑向另一个房间，拿出一把大狙，转身就是一枪。随后利用对地形的熟悉，在两人的围追堵截之下逃了出去。等两人追到外面，女人已经失去踪迹。就在这时，一辆车突然驶来，是女人丈夫接到电话后快速赶回。谁知他和同事刚下车，同事就被锁定，然后一枪送走。麦克赶快对着枪响的位置一阵输出，但是杀手却在他身后出现。两人一前一后，声东击西，轻松就把麦克控制。两人问询麦克关于男孩的事情，麦克却一问三不知。他们意识到刚才女人撒谎，于是带着麦克一起去白天的现场搜寻，看男孩是否是在车辆摔毁时被甩出了车外。几人围绕车辆周围搜寻，很快在小溪边搜寻到男孩留下的脚印。麦克本想趁其他两人不注意掩盖踪迹，却被这人发现。他们意识到男孩肯定就在附近不远。在两人的胁迫下，麦克告诉他们这里唯一能够藏身的地方只有森林中间那个瞭望塔。此时汉娜正带着男孩准备离开，因为此时的大火已经失去控制，而白天闪电将瞭望塔通讯设备击毁。作为护林员，汉娜必须把情况汇报出去。谁知两人刚走到一处空地，一股雷云就来到他们头顶，一道道可怕的闪电快速向他们两人劈来。一声巨响惊得两人愣在原地，前方竟是可怕的雷暴区，此处空旷无处躲藏。女人意识到情况严重，她告诉男孩两人要一前一后分开跑，听到指令停下要立马蹲在地上，他们要冒险冲过眼前的一片雷暴区域。雷暴越来越近，一道闪电突然劈在男孩身旁，汉娜没有停下，紧接着闪电就携带万钧之力一下打在他的身上。男孩赶忙上前，汉娜悠悠转醒，那一下幸好劈在他身后的背包上，力量被卸去大半。但现在两人不可能再继续前进，因为观测塔通讯设备损坏，他们正准备去山下求援。现在汉娜受伤，并且大火已经快要失去控制，他们只能再次回到瞭望塔，希望总部能看到大火派遣直升机前来。
汉娜被闪电劈中，虽然力量卸去大半，但是极高压还是将她的双脚灼伤，简单处理一下伤口。两人静静等待救援前来，但他们不知道危机正在向他们逼近。2名杀手挟持警员往这边走来，汉娜通过望远镜发现端倪，赶快让男孩前来查看。男孩一眼就认出2个杀害他父亲的坏人。就在他们思索对策时，杀手已经威胁麦克上去塔顶查看。麦克来到塔顶，撞开房门，看到了躲起来的汉娜和男孩。几人正在商议逃生对策，岂不知1名杀手已经爬上一棵大树，通过夜视仪观察到他们的一举一动。他发现麦克正在跟人交谈，也就是说塔顶还有别人。2人果断出手，麦克瞬间中枪倒地，子弹不要钱一般向着塔顶宣泄。混乱中，汉娜丢出绳子，从瞭望塔的背侧带着男孩滑了下去。由于光线昏暗，杀手无法锁定逃走的2人。就在他们要上前追击时，枪声突然在他们耳边响起，原来是麦克的妻子赶到。一柄狙击枪让2名杀手不敢轻举妄动，但毕竟他们身经百战，很快做出应对。一人对着女人所在位置掩护射击，另一人快速压低身形往远处跑去。这边杀手利用武器优势，想用火力压制冲向隐藏树后的女人。他手中武器咆哮，一步一步向着女人的位置逼近。可就在这时，一顿操作猛如虎，一看伤害2.5。女人靠近杀手，正要开枪送他归西，谁知真是有够憋屈，下辈子这人再做杀手一定会多加训练装弹速度。女人没再给他任何机会，一发入魂送他回老家。另一边，汉娜和男孩已经无路可走，大火下一刻就会烧到他们这里。汉娜告诉男孩，前方100米左转有条小溪，躲在那里可以保命，而他要回头拖住追来的杀手，为男孩争取时间。2人在一处空地相遇，汉娜躲藏树后等待机会，待到对方前来发动偷袭，一击不中，汉娜赶快躲回树后，转到另一边又试一下，随后赶快逃到远处，距离拉开对杀手有利。就在他拿枪靠近汉娜时，小男孩突然出现，他的声音引起杀手注意。就在他回头时，汉娜发起攻击，小男孩也拿着棍子在旁协助。身手不凡、战斗无数的杀手，居然在女人和小孩的攻击下落入下风，最终被汉娜抓住机会，几镐头彻底让他失去反抗意识。汉娜没再理会不能动弹的杀手，带着男孩离开。迅速袭来的大火瞬间就将他给吞没。此时大火已然烧到瞭望塔，麦克和妻子戴上面罩，静等奇迹的到来。汉娜带着男孩快速逃离，后方熊熊燃烧的烈火如同游龙一般向他们逼近。千钧一发，2人跳进小溪，利用这救命的溪水，总算逃了过去。大火整整烧了一夜，大片森林被烧毁。救援队在飞机上发现了被困瞭望塔的麦克和妻子，队员高空跳伞前去救援。他们发现了逃出升天的汉娜和男孩。塔顶的麦克因为受伤没能挺过去，可妻子和他肚子中的宝宝却活了下来，也算是一个了不得的奇迹了。